苏北，他害死了我的女儿，杀人偿命，我让他偿命。苏北，你给我滚出来！偿命，杀人偿命。苏北，滚出来！杀人偿命。苏北，滚出来！位先生，你要做什么？做什么？他害死了我的女儿，他却活着，凭什么？这应该是个误会。误会，杀人偿命。啊啊啊 你跟我女儿拼命！放开我！你的手怎么样？没伤到吧？没事。走，快走！放开我！事,事情真相是怎样？我们正在调查，我一定给你个交代。但是在事情还没查清楚之前，我不允许任何人伤害她。你现在还有机会，你应该站出来说出实情。七年前抄袭事件发生之后，苏北不得不放弃他的设计师梦。 现在，好不容易重拾起来这个梦想，又发生这件事情。一个错误，两次打击。苏北的绝望绝对不会少于当年的赵蕊。给我点时间，新闻发布会的时间就在明天，希望你到时候可以出席。 希望你可以做出正确的选择。真正的抄袭者不是苏北。您这是？苏总，苏总，对不起，我冤枉了你。 各位，我是赵蕊的父亲。首先，感谢你们对赵蕊事件的关注。今天我来到这里，就是为了告诉大家，苏北是被冤枉的。冤枉了！真正的抄袭者，是我的女儿赵蕊。七年前。 瑞瑞刚刚毕业，就进了一个大集团工作。原本以为我们父女俩的好日子就要开始了，没想到我竟患了重病。是这样的呀！这是当年帮助我家的人，我都记在本子上。 苏总，我也向你说声抱歉。当年若不是我一时鬼迷心窍，隐瞒真相，也不会让你白白受到七年之冤。我是孙雨林，赵蕊的同学，也是当年那场大赛的冠军。这张是赵蕊七年前参加比赛的手稿，上面有他的落款和日期，可以证明这张就是七年前赵蕊参加决赛前期的手稿。 你怎么样了？哟，你也完成了，恭喜！啊！干嘛、啊？还怕我抄你的？恐怕没时间了，还有三个小时我们就得上战场了。啊，你还能睡两个小时，多睡会儿啊。 七年前，苏北放弃了设计师的工作。如今这件事情再被翻起，我怕，我怕我不说出实情，当年的事情会再次上演。孩子，都是我的错，是我害死了蕊蕊，又害你背负骂名。我给你跪下，说，叔叔我丢了，别这样叔叔我之前被人蛊惑了，<我>是雨林找我，我才知道真相。这事不怪您。 要是赵伟在天上，能看见您健健康康的，一定很开心的。苏北女士，请问是谁陷害了你？你们有什么个人恩怨吗？请你是不是在误下我们的记回答一下吧。是啊。这件事情已经过去七年了，我不想再追究了。好了好了，事情真相已经澄清了，发布会就此结束。云帆，哎，我管好这个，好，送记者们回去，走。 哎，好了好了，今天到此结束、啊。哎、怎么了？没事，走吧。